大家好，我是马丁。画面上是我最近半年炼出来的金豆子，重量有接近6公克。拿近一点观察，可以发现有几颗颜色偏红，另外有几颗则掺杂一些银白色，有掺杂其他的颜色，代表黄金的成色不好。那今天我的任务就是把这些金豆子再提纯一次，使它们的成色能够接近千足金。但是在进行提纯之前，我需要准备一个干净的熔金碗。我先将干锅烧热，然后再撒上硼砂。硼砂遇到高热，会溶解成一层油膏状的薄膜。这层薄膜可以防止熔炼时金银粘黏在干锅上，同时也能够吸附杂质，让脏东西留在干锅上。硼砂冷却后会硬化，会形成一层像是玻璃一样的壳，在灯光下可以看到它的反光。准备就绪后，我把金豆子放到烧瓶中，加入大约50毫升的浓盐酸与适量的蒸馏水。我将烧瓶放到酒精灯架上，然后再加入10毫升的浓硝酸与1毫升的稀硫酸。稀硫酸会和铅反应，形成不溶于水，而且可以被过滤的硫酸铅。由于金豆子的体积比较大，所以我需要加热才能快速的将其溶解。在点完火之后，我将烧瓶接上气体洗涤瓶。洗涤瓶中的过滤水可以将释出的2氧化氮过滤掉。在含金量很高的情况下，药水呈现类似葡萄柚般的橘红色，跟过去分享的金黄色药水很不一样。经过了半天，金豆子已经完全溶解。接着是过滤药水。我使用陶瓷漏斗与抽气烧瓶，搭配一个阳春的抽气机，很快就过滤完毕了。我紧接着加入硫酸亚铁，来把溶解在药水里的黄金还原为海绵金。
在经过几分钟之后，就可以观察到有黄金沉淀。但是药水同时也在冒着泡泡，这种现象代表药水中含有没有被消耗掉的硝酸，正在把沉淀的海绵精重新溶解回到药水中。遇到这种状况，我们可以在药水中加入尿素补救，尿素能够中和多余的硝酸，或者我们也可以等待冒泡泡的现象停止，然后再继续往水里增加沉晶剂。我们先用氯化亚锡来测试一下。测试结果正如我的预期，还有大量的黄金存在水里。我在等待了一段时间后，再往水里继续加硫酸亚铁。然后再用氯化亚锡测试一次。结果还有微量的黄金留存在水里。我又继续再往水中增加硫酸亚铁。这是第3次对药水进行测试，终于没有反应了，代表药水里的黄金已经完全的沉淀。接着就是要将水倒掉，并且好好的清洗海绵精。首先是用清水清洗海绵精，水变得非常浑浊，虽然水里有一些微量的金粉，但是更多的是悬浮的杂质。我将它们全部倒掉。第二步是重复的用稀盐酸，然后加热做清洗，直到我们加入的稀盐酸在煮热之后颜色不再变黄或变绿为止。最后
我再用清水清洗几次之后，就可以把海绵筋烤干了。高纯度的海绵精在干燥之后，看起来像是没有加奶精的即溶咖啡。我把它打散之后，然后加到干锅里。总共剩下大约 5.76 公克。接下来就要用喷枪进行熔炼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干锅在熔炼的过程中一直保持相当的干净。最后，我产出了这一块发亮的金锭。在某些角度下，甚至可以看到我手指的镜面反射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，各位觉得这枚金锭够纯吗？我们下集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